的本职是质朴淡丽，拥有建筑背景的张祖豪设计师，借由空间让人倾听心灵，以轻美学设计规划56平居家，赋予屋主一家三口舒压无印宅。开放式公领域串联客餐厨三大场域，借由枕面落地窗，延揽窗外日光，绿景入室。室内以纯粹白色调铺陈，辅以白橡木缔造洁净不失自然氛围。餐厨区以简约利落设计，搭配木质调及黑色系家具装点，倾注空间精致典雅情怀。主卧延续公领域纯白色彩，规划大量收纳柜体，满足屋主需求。小孩房铺成帆布帐篷，打造儿童欢乐天地。张祖豪设计师运用木材质与大量留白的轻美学设计，带给一家人舒适自在的日式无印宅。